第一夫人杰奎琳·肯尼迪的美照，你被惊艳到了吗？杰奎琳·肯尼迪1929年7月生于纽约长岛的南辛普顿，父亲是一名证券经纪人，母亲珍妮特曾是奥运会马术冠军，妹妹卡罗琳是波兰王妃，丈夫约翰·肯尼迪是最帅最风流的美国总统，他可能是美国历史上最为著名的时尚第一夫人，也是现在所有美国夫人最年轻的一位。现在来一组第一夫人杰奎琳·肯尼迪的美照，你被惊艳到了吗？杰奎琳·肯尼迪有着传奇的人生经历，她或许没有绝世的容貌，但她却以高贵的气质、丰厚的学识、独立的个性赢得了全美的敬仰，而且杰奎琳的每一次打扮都被竞相模仿，成为60年代美国妇女的时尚偶像，也是美国人心中最美的第一夫人。1963年11月22日，肯尼迪在德克萨斯州遇刺身亡，杰奎琳在这场葬礼上表现得冷静克制，让所有人赞叹，人们认为她就是美国之光。1968年10月20日，杰奎琳嫁给了希腊船王，后离婚。杰奎琳最后选择在一家出版社成为一名普通的编辑，在近20年的编辑生涯中，她仅仅只是杰奎琳，而不是谁的夫人。注：奇闻解密原创文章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Thank you.